几天前才清理的福寿螺卵，今天来看的时候又有好多，所以我又来给你们单手拿捏福寿螺卵了。你看这些是我之前清理的，现在又有这么多了。不得不说，这个福寿螺的产卵速度是真的快啊！别看着这个芭蕉树上密密麻麻的都是福寿螺卵，但用这个铲子清理起来还是很快的。如果用手一个一个弄的话，不仅速度慢，还容易弄碎。才弄了一会儿，感觉水里就全是福寿螺卵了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些卵先收集起来一下，省得被水冲了到处都是。芭蕉树上多的这些清理完后，我们接着再来清理其他少的地方。现在已经清理的差不多了。我们把清理好的福寿螺卵倒入这个盆里，再给它加点老抽和洗涤剂，然后再放点水进去，给它搅拌了浸泡半个小时。然后就可以挖个坑给它埋起来了。我这样的做法，你们会支持吗？持续更新中。